暨校园 BNT 今天开打，北市由私立华冈艺校率先接种，校内学生接种意愿都很高，两剂接种率都有达到90%。由于高三生打完疫苗之后下午就有模拟考，担心身体不适，今天有学生自备了退烧药。而校方也说，上一回打完第一剂之后校内请假的人蛮多的，学校这一次就干脆宣布明天停课一天，改由线上教学，相关的体育舞蹈课程也通通暂缓，观察学生的身体状况，滚动式进行调整。等了3个月，12到17岁学生的二剂 BNT 终于顺利开打，北市华冈艺校冲第一，选在12月16号率先接种。跟首剂接种率相比，校内学生施打意愿都很高，都有90%。全校只有56人不打，其中有超过一半的人已经自行到校外接种。暂缓好久的疫苗终于打好打满，对于二剂大魔王，学生紧张吗？听说第二剂不是打完副作用会很大，很像被卡车撞到还是什么的，所以大家都会觉得说，第二季会不会有这个状况？最近在模拟考，然后会想说会不会影响到考试当天的状况，担心可能有点发烧吧，或是不舒服之类的。有书包有带普拿疼。其实我们蛮多是有在训练肌肉的力量，那还是要看明天的状况，因为现在刚打完，其实不太确定。学生普遍对副作用还是会担心。由于第一剂学校发现接种日隔天超过600名学生请假在家，校方这次干脆宣布停课一天，改由线上教学，相关体育舞蹈律动课也通通暂缓3天，观察学生状况，学校也将滚动式调整课程。第一剂的时候学生请假状况非常的严重，所以我们就想说，既然这样的话，我们让学生虽然是停课，但是没有停学。12到17岁校园第二剂 BNT 全面启动，各县市学校陆续开打，校方医护人员绷紧神经，几丁学生反应，都期盼大家打疫苗都能顺利落幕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